大家好，那这个是最后一场啊。那我今天要谈的题目是有关于这些永续经营这些环境指标的一些碳评估，还有怎么去做到这些轻量化的一个设计。那我们会谈到是说，如果要做可持续创新的这些所面临的挑战，还有我们这些环境指标或者碳足迹的评估方案，那再加上这种轻量化设计。那在开始之前呢，先跟分享一下，达索本身呢是很注重这个可持续性的这些环境指标的，所以你可以看到道琼的这个可持续性指标里面达索是排名在软体排名前1%的哈。那在 MSCI 的这一个ESG 的指标里面，达索得到是 AAA， 就是白金AA 等级的一个的指标哈，的评估哈。然后最后的是那个Ecovadis 的话，它评比台那个达索系统呢是白金牌的一个rating 哈。那所以呢达索本身是很注重这个可持续性的这些的经营的。那我今天要谈的是达索提供客户在对于环境指标，还或者是大家比较注重的是碳足迹的这些评估。那如果你要减少碳足迹的话，那你应该在早期，就是在这个设计阶段的时候，就能够去执行你的那个碳评估哈。也就是说，我在设计的阶段的话，其实我已经决定了一个产品的成本，那其实我已经决定了它的那个碳排放量。如果用什么材料或者用什么制程，那基本上我已经决定了这一个碳排放量。所以如果你要能够降低你的这些环境指标或者是这些碳足迹的话，那你必须要从设计的时候就开始。那如果做设计开始，你要能够控制你的碳足迹，你会面临什么挑战呢？第一个，你怎么知道你在设计过程中你这个碳的排放是多少？你的制程规划过程中多少？因为你还没有到后段，因为大家大部分做的是所谓的碳盘查，碳盘查已经很后端了，你要能够计算所有的碳排放量。那所以说，你必须要有一个工具能够让你去做评估。第二个就是说，好，那我已经知道我碳排放量了，那我换个一个新的设计。所以在设计阶段的话，它可能看得更环保。那可是如果从整个那个生命周期的这个阶段来看，它是不是真的这样子？因为它可能在前期它的碳排放比较少，可是它可能在回收或者是在使用过程中，它碳排放可能会增加。好，所以你要去做一个碳评估的话，你必须考虑到整个生命周期，而不是其中一个阶段哈。然后你在产品设计的时候，你必须要知道说你哪些零部件或者是哪些流程所带来的对环境的影响是最高的。好，你必须要有能够洞察这些资讯。然后如果你有不同的设计方案，到底是哪一个设计方案呢？它的那个碳排放的比例会比较高。好，那如果这你要解决这个问题的话，那你必须要遵守一些原则哈，就是说你的评估是一个有整体性的，然后它可以量化的，然后它可以符合各地的法规的，然后最后它应该要能够符合标准，这是一个评估的一个标准原则。那整体性谈的就是说，我的环境指标的评估或者是碳足迹的评估呢，不是只有在产品阶段。它可能是在制造阶段，它也可能在服务阶段，它也可能在运送过程，那也可能是在回收过程，那这个整个是你都要一起去评估的哈。那再来就是你要能够量化的，好，你每一个零部件或每一个流程它所带来的碳足迹或者是对环境的影响，它的指数是多少？那你要能够去计算它，你要有公式，比如说它耗了多少二氧化，它排放了多少二氧化碳，或是耗了多少水。那第三个就是说，
因为你产品你可能要卖到欧洲或者卖美国，那你必须要符合当地的这一些所订定的这些法规啊，那你有欧洲法规，你有美国法规，你有各地的这种不同的法规要去遵守。那最后一个就是你要能够符合标准的。那达说的碳足迹的生命周期评估呢，原则上我们是符合那个 ISO 14040跟14044的这个标准的这一个 framework 定义出来的。所以做这些生命周期评估的一个原则的话，就是你要能够考虑到整体性哈，多标准。那所以呢，我们从原材料开始，你这个材料的的那个碳排放的比例是多少？那你应用过程你会耗掉多少的那个二氧化碳？你制造、你提供服务跟最后的那个回收过程中都要去计算。所以从那个 ISO 14040的这一个架构里面来看，就是你比较有三个层次。第一个呢，你要定义你的那个目标，好，跟你的范围，你要评估的多深多细。第二个呢，你必须要有你引用的一个数据源，这个数据源是你自己这个资料库是你自己那个收集来的，或者是你的供应商提供的，或者是其他的第三方所提供这些数据。那第三个呢，就是你要有计算方法，你要怎么把它算出来你的碳评估，然后最后你才能去做评比跟改善你整个那一个数据。那什么东西会跟你的那个碳排放量有关系呢？可能是你的重量你的重量越重，是表示你用的材料越多嘛，所以你会耗你的二氧化碳排量会更多。你可能是体积，你也可能是距离，你也可能时间。好，那有了这些数据再乘上我们刚才前面那个计算方法，那你就可以推估出说你的碳排量是多少，或者是你的水资源会耗到多少，等等各种不同的指标。那达说的Eco Design是挂在卡地亚品牌里面哈。那我们有一个里面有一个 Life Cycle Assessment， 就是碳评估。那我们引用的是Eco Event 的一个最新的一个资料库。那在这个资料库里面，它可以是按全球跟区域性的一些行业的多样性去收集的这个资料库，去定义的这样的一个计算方法哈。所以我们这里面现在支持的四个法规，一个是 IPCC 最主要是联合国评估气候变化的这个科学机构所推出的一个指标。那这个是目前呢评估二氧化碳最标准的一个方式哈。如果你要评估二氧化碳的话，你可以采用这个指标。另外是第二个是我们支持那一个欧盟的那个 EF 3.0。那这里面呢针对环境的这些相关足迹呢，它定义的16项标准，然后再来就是一个比较简化的那个荷兰的 recipe， 然后欧洲的 EPS， 然后美国的环境保护署呢也定了一个9项的一个Tracy 的一个环境指标。好，那我们就很快速的看一下这指标有什么不同。比如说 EF 3.0 里面它里面有二氧化碳的碳排放，它有臭氧层的消耗，它有光化学那个臭氧的生成包含水资源包含那个海水淡水优氧化，一直到电离辐射，这个都有哈。那所以就是看你的客户或是你想追求的这个环境指标是什么。那 RISC 就比较简单，你有对应到刚才的那个EF 3.0 的话，它只归类成三个简化的一个东端的一个指标哈。那这是Tracy， 就是美国的哈。那里面有全球的什么全球暖化的指标啦，臭氧啦，那有一部分基本上是重复的这是 EPS 的五个指标。好，那有了这一些法规，那这些法规基本上我们都已经把它植入到我们的这一个那个软体里面哈。那你在软体里面就可以选择，我在评估的时候我要引用哪一个法规。好，那我们引用的 Eco Event 里面它定义的这是上一个版本了，现在大概有20000多种，就是人类的 activity， 你的活动，你现在做什么活动，你会产生什么样的排放。那我们是根据国际标准行业分类来定义的，我们就引用了其中的13个哈。
啊，比如说里面有科学啦、技术活动啦、行政啦、包括建筑啦、制造业啦等等。那我们举个例子，我们来看一下，是说好，我们来看一下是说比如说我在欧洲我用一个7.5吨到16吨的一个货车来运送我的产品。那如果你选这个项目呢，它就会带出这一个公式里面来啊，这个参数乘上你的重量再加上你的距离，所以你在系统里面呢，你的重量会来自己的设计，那再乘上你的距离，那你就可以算出如果你用这一个在欧洲用这样的吨数的一个货车运送的话，那你的碳排放量是多少。那我们再看一下那个水力发电的部分哈，那如果你是水力发电，那一样就是有一个常数，有一个参数乘上你的那个功率，然后再乘上你使用的时间，那你就可以得到出你的那个碳排放量哈。好，那就是利用这种方式呢，我们来评估你的设计或生产过程中你所产生的这个二氧化碳或者是那个环境指标。那另外一个就是你要决定说我要评估到多细啊，比如说我一颗电池，那我可以说我整个锂电池来评估啊，或者是呢我把锂电池拆解，我正极材料、负极材料电解质啊，这是你可以拆开分开去评估，或者是整体把它当做一个物件来做评估。好，那我们这边就举一个例子，就是说那我们这一个碳评估呢也是放在我们的 3D 体验平台里面。那所以你的设计在平台里面，你的分析在平台里面，你的数位制造在平台里面，所以我们提供所谓的数位联系性，你不需要因为我要做这个碳评估我又跑到另外一套软体里面去，我把资料倒过去那边做，所以我们整个是建构在整个 3D 体验平台里面哈。所以我们刚才谈的是说，那如果我现在选用一个一个材料，比如说我的这个塑胶射出的话，选用的是 ABS 的一个塑料，那这样子的话它就会带出公式，说一个参数乘上它的重量就是等于它的二氧化碳排放。那比如说它的光化学臭氧层的一个的产生的话，也是重量乘上一个参数。所以你只要你的产品里面你有 3D 的设计，那它自动就会帮你把这个指标计算出来哈。所以我们刚才举例到是说我制造一个锂电池的一个排放量，那一样在这里它会自动带出你的公式，是有关于你的那个土地的利用啦，还有二氧化碳啦，或者是你要的各种不同的一个指标。那我们刚才谈过就是运送啦，那个电力。那最后你可以看到一个例子，就是说那回收，我回收过程，比如说我这个锂电池的话，它是透过水冶金去把它做分解的，那一样它就是里面有很多公式，那这些公式原则上都在资料库里面。所以你要专注的是你要选对你的流程，然后连接到你的 3D 设计，那你就可以自动评估这些不同的一个环境指标出来。那你在各个部位的这一个参数呢加总起来，最后就可以得到你的产品的一个总指标啊。所以这跟你的就是你的你在设计的时候的 APP 之一啊，你可以用这个 APP 来做你的那个碳足迹的评估，也可以用其他 APP 在同一个平台里面去做你的产品设计哦，所以它是同一个环境。所以我们可以看一下一开始呢我们要怎么做评估我要做一设定的目标嘛啊，比如说我的碳排放是多少，我的水资源是的指标，然后呢到我们的资料库里面呢我就可以去按类别，我可以去选择那等一下我要用的是属于哪一个类别哪一个活动啊，在这里呢只要你找到你的活动的话，那它就会带出这个相关的公式出来哈。那所以在这一个比如说我们刚才举的例子里面我在运送过程中碳排放量，那你弄出来它带出公式之后，你就要输入你的距离，那这时候这个碳排量就会放到你的这个零部件里面来。那你也可能说2多万多个，那我的公司有特殊的这个流程这里面找不到的，那我们也容许你自建哈，那你可以自建一个 activity 一个活动。那当然这个做了这个活动之后，
他要用什么公式，这个是你自建的嘛，所以你要定义自己的的这些公式啊，看你要结合的是它的时间呢，还是它的长度，还是它的重量啊？那你做完了之后，它就会存到 database 里面，那下一次你就可以去重复使用的。那有一些东西呢，可能是你的供应商提供的，所以你可以用宣告的，因为你不用计算的，因为直接供应商提供的，所以你可以看到我只要弄完了之后呢，我的指标就全部出来了，看我要选什么标准，标准之后呢，那我会跟我之前设定的目标做比较，那现在比较看出来我们现在是碳排放量是比我预估的还要高嘛，那到底哪个地方最高，所以你可以看到刚才它可以按你的不同的零部件它所那个排放量的高低，所以我可以从排放量最高的东西来加以改善，所以你只要选到任何的这一个位置，它会在 3D 这边显示是哪一个零部件现在目前排放量是最高。你可以按你的产品来看哦，你可以按你的梦表来看，这是你的梦表。那每一个零件或是每一个组件，它的排放量，那你可以按你的流程哦，比如说我在设计流程，我在规划流程，我在生产流程，你可以按流程来看，看哪个流程是对你的这个排放量是有最高的一个贡献。好，那你当决定了你要怎么去改善，比如说在这个剧本里面呢，它现在是改用那个回收的塑胶材料。好，那你选了回收塑胶材料之后呢，它就会帮你算出一个新的指标出来，然后它会跟你做评比。你做了一个设计改变之后呢，那你跟前一个你没有改变之前的一个比较啊，透过这个方式的话，你就要选对你的 activity， 那你自然在你的设计过程，在你的产品设计过程中，那你就可以知道你的碳的排放量了。好，所以它是跟我的设计跟你的智能结合在一起的。那对于整个这一个比较复杂的产品，你可能有很多人一起设计，那一样你现在可以是按你的次序统去分配，你把你的那个产品的总指标呢分配到各个部门啊，比如说你现在所看到的这个空中计程车的这个例子，那这个起油价的部分呢它目前这个部门呢，不管是重量还是那个二氧化碳排放都超标，所以他必须要去改善，比如说他用 3D 列印，他把原来的机制件改成 3D 列印，好，那改完 3D 列印之后呢，他去修改他的这个制程之后呢，那一样他就会帮他算出新的二氧化碳的这一个排放出来。好，所以我们透过这一个方式呢，就是跟你的设计结合在一起，那你在每一天的设计活动里面，你自然就是有指标出来了，所以选择完了以后，你就原则上就是会有结果，你就不用个别每一次还去做盘查。好，那不同的版本、不同的那个设计之间的那个比较，透过系统都能够去展现出来。啊，所以你可以看到，我每个部门指标出去了，有些人是重量超标，有些人是那个二氧化碳超标，当然你要去取个平衡啊，看哪一个是比较重要的。好，这个是对于整个排放的一个方式。那我们刚刚都谈到好像都在设计的部分嘛，我们再看一下制程。那左边那边是一个自动化的全自动化的一个生产的一个设计，右边这边是一个纯人工的。好，那我们来比较一下这个不同的这一个制程。所以你在规划制程的时候，就在平台里面做规划，那你在规划过程中，你也把 ESG 的这一个life cycle assessment 的这一个东西弄进来，那你就可以去评估。好，所以一样你就选择你的流程，比如说我现在这个生产线我有10个工位啊，那10个步骤，每个步骤里面它会我定义它的步骤之后呢，它会排放多少的排放量，它就是按照它的这些流程呢按这一个排行，所以你可以知道说哪一个生产流程里面其实它是最耗电的，那我怎么去改善它。所以你有了这一个那个碳排放足迹的之后，你就可以去做一些更进一步的选择，比如说我们刚才是全自动化或是全人工，那我们可以做一些方案的比较比如说它的节拍、它的成本用人工的话它的成本比较高，
那可是呢，自动化的话，它的碳排放比较高，哦，所以你可以做一个改善，比如说我们做一个局部的混合，一部分是用人工，一部分是用那个自动化设备，所以我们取得一个平衡，哦，所以基本上如果你在设计阶段你就能够知道这个你的那个碳排放的话，那你就有机会去改善你的那个那个二氧化碳的排放。所以原则上我们的 Eco Design 呢，是架构在连接到那个 Eco Event 一个非常透明先进的一个资料库。那再来就是说我们提供的是一个数位的联系性，就是你不用再跳到你的设计的 App， 然后跑到别的地方再弄一套软体，你就是在你的平常的设计分析里面的一个 App。 然后我们透过这个 3D 呢，你可以一目了然知道你目前的热点在哪里，然后再去做一些trade-off 的一个评比来改善。然后最后呢，就是你可以定义你公司自己的一个资料库。那最后的话，我们来看一下，是说我们在前面的讲到是说，那什么跟排放有关系？很多里面你可以看到是说，它的重量哦，是它的体积。所以接下来我们再谈一下是说，那我怎么减重？如果能够减重，至少这一个流程里面，我就可以减少它的二氧化碳排放嘛。所以目前我们今天的场次里面很多人谈到那个AI， 谈到生成式的 GPT， 可是我们在2017年我们就已经推出所谓的生成式设计。那也就是说你只要去定义你的材料，你的那个产品的一些结构强度，或者是你要的这些边界条件，那再加上你需要是用什么制程啊，比如说我要机械加工，或者是我要做铸造，或者是我要做 3D 列印，那你只要给这些条件呢，我就能够帮你做优化。那我们优化的话，目前有三个方式可以来优化你的产品。比如说我们透过拓扑优化，第一个就是说，哎，我不晓得这个减重呢，我要怎么去减重，那它自动会帮你找出你的形状出来。另外一个就是说啊，我已经知道我的形状大概长成什么样子，可是它可能不是最佳形状，所以它可以帮你做形状的最佳优化。啊，另外一个就是说我形状已经固定了，我就是这个，只是我尺寸不一样，所以这个是参数化的一个优化。我们透过这个三个方式呢，来帮助你做整个那个减重的一个的工作。所以你现在看到一个是一个实体零件。所以你要做生成式的设计的话，首先呢，忘掉你目前是怎么设计的，忘掉前一版本是怎么设计的，你给它一个什么最大的一个设计的一个体积，然后你在用 ChatGPT 的时候，你会给它什么？你要给它大纲，你会给它这个几个条件嘛？那你现在就给它条件啊，你告诉它说我受力是在什么地方，受力的强度是多少，然后我跟它周边的零件的界面是什么？它是被固定，它怎么被固定的？它是可能是螺栓或者弹簧或者其他的固定方式。然后你给材质，那再来呢，就是说，那我要优化，我要让它减重多少 percent？ 啊，你给它的目标呢，那剩下就交给电脑去做了。啊，那电脑会根据你刚才给的这些条件呢，然后再根据你指定的一个制程啊，比如说。我要做那个3D 列印，或者是我要铸造，或者是我要做机架，那它就会自动会告诉你说，那你应该长成什么样子。那在同一个 App 里面呢，你再验证一次，因为你决定你的那个形状了嘛，那再验证一下，这样是不是真的符合你在那个结构上面这边需求。所以透过这种生成设计呢，它自动告诉你说你的产品要长成什么样子，然后呢，减重，你看它有不同的制程，它从你最原始的设计长成这样子，到你透过人脑是没有办法想象出的一个形状。那当然你的减重是减少了，那你有可能怎样子？那你可能后面制造的程序因为你的形状变复杂了，所以你的制造的加工会变多嘛。所以我刚才谈到的是说，你的碳评估呢是要整体性的去考量，不是只有考量到某一个
流程而已，而是看到整个生命周期里面它的一个贡献度。好，那除了我们早期推出的就是刚才讲的一个实体零件，那钣金件我们是没办法去优化的，那我们现在更进一步已经推展到这种钣金件，所以你现在所看到的例子是说这个钣金件本身它的强度不够啊，那它的变形量太大，那所以呢我不想增加重量，那不想增加重量情况我要怎么去改善它的设计，所以透过我们的 AI 呢，它自动会帮你找出 bead 你的凸块或者是你的凹槽，那透过钣金 的这个设计呢，它帮你找到哪个地方你应该加这些 stamping 的这些凸块，然后来增加改善你的这个设计，所以这个是在不增加重量的情况之下呢我能够达到这样的一个增强产品强度的这一个效果，所以它保留原来的钣金的特性，所谓钣金就是你这个零件做完以后它是可以展开的，所以你设计完了之后呢最后呢你的那个强度增加了，然后你的那个变形量减少了，是透过这种自动化的一个建议找出一个最佳的一个钣金设计。那当然你也可以去做所谓的钣金的减重啦，好，那这个跟刚才实行的是很类似的，那我就要给予这些产品的这个特性，然后我去做过第一次的分析之后呢，那我就让生成式设计呢自动呢去把你应该要减重的地方找出来。好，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个形状长得有一点奇怪，可是呢这个是符合力学条件出来帮你做减重的，好，你这个是一个太空的一个零件，好，那你可以看到它怎么透过这种减重设计呢去快速的达到这样的一个设计。好，那最后就是说我们目前最新的 3D 体验平台，它前面我们透过这个平台来做产品的设计，前面Klaus 有谈到整个设计跟那个模拟的整合，然后我谈到 ESG， 我们谈到刚才的那个Vija 的那个大数据的分析。那不管我们在做什么活动，我们都是基于平台哈，所以透过平台，我们把它整合的所有流程，透过平台呢，我们把所有的东西都结合在一起。你只是改变不同的工作，用不同的 App 来执行而已啊，这是我们推出平台的一个最大的一个目标，希望能够整合所有部门在一个平台里面把它完成。那这是今天的跟各位的分享啊，非常谢谢。